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猪肉佬亿万身家，影后未婚夫，同学群炸了。当年你爱搭不理，现在你高攀不起。同学会上演惊天逆袭，他才是真正的大佬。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微信同学群里，10年情谊，不见不散。几个鲜红大字格外刺眼，发起人是当年的班长，如今的赵凯跟班，字里行间透着一股子虚假的热情。下面一溜烟的收到，一定到，夹杂着各种不经意的炫耀：新提的车，刚入手的名牌包，欧洲几国游的照片，当然也少不了几句对林毅的特别关照。哎，林毅最近怎么样啊？毕业后就没消息了，这次聚会可得来啊！是啊，林毅，大家都很想你呢。听说你后面跟了个意味深长的省略号。林毅滑动着屏幕，看着这些熟悉又陌生的名字，嘴角扯出一抹似笑非笑的弧度。他当然知道这场聚会意味着什么，不过是某些人搭台唱戏，想看他这个昔日优等生如今落魄的笑话罢了。他指尖轻点，在输入框敲下2个字：一定到，发送。群里短暂的安静了一瞬，随即又被新的聊天刷屏，仿佛他这块小石子并未在上流的池塘里激起多少涟漪。聚会当天，暴雨倾盆，豆大的雨点砸在地上，溅起一片片水花。星月会所门口，豪车络绎不绝，车门打开，下来一个个衣着光鲜的男男女女，侍者连忙撑着巨大的黑伞迎上去。就在这时，一把普通的黑色雨伞出现在视野里，伞下林毅穿着一身休闲装，不急不缓地走来，雨水打湿了他的裤脚和鞋面。他收起伞，抖了抖上面的水珠，迈步走向金碧辉煌的大门。门口的侍者愣了一下，但良好的职业素养让他迅速反应过来，微微躬身：“先生，欢迎光临星月会所。”林毅点点头，径直走了进去。预定的包厢在3楼，装修得极尽奢华。林毅推门进去时，里面已经坐了大半的人，喧闹的说笑声戛然而止，所有目光齐刷刷地投向门口。短暂的寂静后，坐在门口附近的王虎率先打破了沉默。他嗓门洪亮，带着夸张的惊讶：“哟，这不是林毅吗？还真是稀客啊！外面雨那么大，咋过来的？没开车？”他上下打量着林毅，视线在他略显湿漉的裤脚上停留片刻。不会还是老习惯，11路公交只不行吧？这话引得不少人低声笑了起来，看向林毅的眼神充满了戏谑和打量。林毅像是没听出他话里的刺，只是平静地掸了掸肩上并不存在的水珠。住得近，走几步就到了。住得近。旁边一个珠光宝气的女人立刻接话，正是当年爱攀比的李丽。她晃了晃手腕上亮闪闪的钻表，故作惊讶地捂住嘴：“星月会所这地段，我记得附近可都是顶级豪宅区啊，一套房没个几千万下不来吧？林毅，你现在在哪儿高就呢？能在这附近置业，厉害呀！”他顿了顿，话锋一转，带着点恍然大悟的表情：“哦，对了，该不会是住在哪个老破小的隔断间里吧？那确实也算近。”哈哈，又是一阵哄笑，气氛越发微妙。林毅找了个空位坐下，对于这些明枪暗箭，他脸上依旧没什么多余的表情，只随口应付道：“哦，暂时住在女朋友家。”女朋友家？这回答像是在滚油里泼了一瓢冷水，众人的眼神瞬间变得更加复杂，鄙夷中夹杂着一丝果然如此的了然。吃软饭，这标签算是贴死了。就在这时，
包厢门再次被推开，赵凯意气风发地走了进来，一身剪裁得体的名牌西装，手腕上的百达翡丽在灯光下熠熠生辉。他不是一个人来的，手臂正以一种宣示主权的姿态，亲昵地搂着一个身材高挑、容貌秀丽的女人，正是当年的班花白薇。白薇脸上挂着得体的微笑，目光扫过全场，在触及林毅时，似乎有那么一丝不易察觉的停顿，随即又若无其事地移开。赵凯的目光则直接锁定了林毅，嘴角勾起一抹毫不掩饰的得意与挑衅。包厢里的气氛瞬间凝固到了冰点，赵凯一落座，便理所当然地成了全场的中心。他得意洋洋地环视一圈，手臂还占有性地搭在班花白薇的椅背上，刻意调整了一下腕上那块在灯光下熠熠生辉的名表，清了清嗓子：“各位，不是我吹，这星月会所的星辰厅，一般人想订都订不到，我也是托了好几层关系，才给咱们同学聚会拿下这间最顶级的包厢。”他顿了顿，目光特意在林毅身上停留片刻，随即大手一挥，指着满桌琳琅的菜肴：“鲍鱼、辽餐、鱼翅、燕窝，都尝尝。”尤其是林毅，他语气带着明显的施舍：“10年不见，多吃点这些东西，你在外面怕是难得碰上。”旁边的白薇适时地露出一个温柔的笑容，声音轻柔，却像羽毛般搔刮着人的神经。“是啊，林毅，大家都是老同学，别见外。”他说话时，眼神却若有若无地飘向赵凯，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依附。王虎立刻咋呼起来：“哇，赵少就是大气，这菜硬啊！”李丽也捏着嗓子附和：“赵少真是太体贴了，不像某些人来了就干坐着。”一时间，包厢内充斥着对赵凯的奉承和对菜品的惊叹，觥筹交错间，几乎所有人都下意识地忽略了角落里的林毅，或者说是刻意用这种热闹来反衬他的落魄。然而，林毅对这一切仿佛置若罔闻，眼前这些在旁人眼中象征着身份与财富的珍馐，在他看来不过是寻常菜色，甚至有些过于油腻，远不如家里厨师做的清淡小菜合胃口。他拿起筷子，慢条斯理地在众人几乎不碰的几盘青菜里夹了几口，咀嚼的动作不紧不慢，脸上甚至还挂着一丝若有似无的笑意。这份淡定与周围或艳羡、或嫉妒、或鄙夷的目光交织在一起，形成一种奇异的割裂感，让他像个误入片场的局外人。王虎看他只吃青菜，忍不住凑过来：“哎，林毅，别客气啊，尝尝这个澳洲龙虾，空运来的。”林毅放下筷子，用餐巾擦了擦嘴角，微笑道：“谢谢，我最近肠胃不太好，吃点清淡的。”这敷衍的回应让王虎碰了个软钉子，悻悻地缩了回去，嘴里嘟囔着：“装什么装？”就在这时，叩叩叩，包厢门被轻轻敲响，喧闹声戛然而止，所有人都望向门口。一名穿着保安制服、身板笔挺的年轻人探进头来，目光在包厢内扫视一圈，语气十分恭敬：“不好意思打扰各位雅兴，请问哪位先生的黑色兰博基尼停在了 VIP 通道入口？麻烦您移一下车，挡住后面贵宾的车队了。”兰博基尼 VIP 通道这两个词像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瞬间在众人心中激起千层浪。包厢里刹那间鸦雀无声，连呼吸都屏住了。所有人的目光下意识地在赵凯和其他几个看似混得不错的男同学身上逡巡，赵凯更是挺直了腰板，脸上露出一丝得意，
似乎这车非他莫属。然而，在众人期待的目光中，林毅却放下了手中的茶杯，平静地举了举手：“不好意思，刚才停得急了点，我马上处理。”话音落下，整个包厢仿佛被按下了静音键，连空气都凝固了。短暂的死寂之后，赵凯第一个爆发出刺耳的嗤笑声，他像是听到了本世纪最好笑的笑话，夸张地拍着桌子：“林毅，你没睡醒吧？你的兰博基尼，哈哈哈！你知不知道兰博基尼多少钱一辆？你怕不是出门租了辆玩具模型，停在了门口吧？大家可别被他骗了。这年头，为了装逼，什么事干不出来。”王虎也跟着起哄：“就是林毅，吹牛也要打草稿啊！你要是有兰博基尼，我把这桌子吃了。”李丽更是鄙夷的撇嘴：“真是死要面子活受罪，租车来参加同学聚会也不嫌丢人。”质疑和嘲讽如同潮水般再次涌向林毅，刚刚因兰博基尼而升起的一丝疑虑瞬间被打消，众人看他的眼神又恢复了轻蔑，甚至还夹杂了几分看小丑表演的戏谑。林毅没有理会这些聒噪，正准备起身出去挪车，恰在此时，包厢门再次被推开。这次进来的是一位西装革履、胸前别着经理名牌的中年男人，正是星月会所的大堂张经理。张经理脸上带着职业化的笑容，目光快速扫过全场，最后精准地落在林毅身上，微微躬身，语气带着不易察觉的恭敬：“林先生，包厢的菜品和服务还满意吗？有什么需要随时吩咐。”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让正准备继续嘲讽的赵凯等人都是一愣。张经理的态度客气得有些过分，尤其是对林毅，那个他们眼中的落魄户。赵凯脸上的得意笑容僵住了，他原本准备接受经理的问候，甚至想借机再吹嘘几句自己订包厢的不易，可张经理的目光直接越过了他，落在了林毅身上，这让他感觉像是被人当众扇了一巴掌，火辣辣的。林毅抬眼看向张经理，点了点头，语气平淡无奇，仿佛在谈论天气。菜还行，服务也不错。他顿了顿，目光扫过满桌的同学，最后落在脸色铁青的赵凯身上，嘴角微不可察地勾起一个弧度，然后对张经理说：“对了，张经理，麻烦你个事。”张经理立刻身体前倾，态度更加恭谨：“林先生您吩咐。”林毅端起茶杯，轻轻吹了吹浮沫，慢悠悠道：“今晚我这些老同学的消费都记我账上吧，全免单。”噗！王虎刚喝进嘴里的一口酒差点喷出来，全场再次陷入死寂，比刚才听到兰博基尼时还要安静。如果说刚才兰博基尼只是让他们震惊和怀疑，那这句全免单，尤其是在星月会所最顶级的包厢，简直就是天方夜谭。这得多少钱？几十万？上百万？赵凯的脸瞬间涨成了猪肝色，他猛地站起来，椅子腿在地板上划出刺耳的声响。他感觉自己的权威和面子被林毅按在地上反复摩擦。他伸手指着林毅，因为愤怒，指尖都在微微颤抖。林毅，你他妈装什么大尾巴狼？这里是你撒野的地方吗？全免单，你凭什么？你以为你是谁？他的声音尖锐刺耳，在安静的包厢里回荡，震得杯盘都仿佛在轻轻颤动。李丽也立刻反应过来，尖酸刻薄的帮腔，双手抱胸，翻了个白眼。就是林毅，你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这里的最低消费，你一个月工资够不够？还全免单？别在这里打肿脸充胖子！
丢人现眼了，赶紧给赵少道歉。其他同学也大多面面相觑。虽然张经理对林毅的态度让他们有些嘀咕，但林毅说要免掉这顶级包厢的全部费用，实在超出了他们的认知范围。在他们根深蒂固的印象里，林毅还是那个大学毕业后就没什么消息，混得不怎么样的穷小子。赵凯的话虽然难听，却也符合他们的普遍猜测。一时间，质疑、嘲讽、看好戏的目光再次聚焦在林毅身上。赵凯见状，气焰更盛，他转向张经理，这命令的口吻：“张经理，把他给我轰出去，别让这种不三不四的人影响我们同学聚会的心情。”他笃定，这张经理不过是看在自己订了顶级包厢的面子上，才对林毅客气几句。现在自己发话，经理肯定会站在他这边。然而，张经理却连看都没看赵凯一眼，依旧恭敬地对着林毅，仿佛在等待他的最终指示。那姿态完全不像是一个会所经理对待普通客人的样子。赵凯感觉自己又被无视了，胸膛剧烈起伏，指着林毅的鼻子，几乎要戳到他脸上。林毅，你他妈听见没有？让你滚出去！张经理在赵凯办事恭维、办事施压下，带着职业笑容，有些无奈地退出了包厢。他一走，包厢里的空气仿佛又活络起来，只是那活络带着更加肆无忌惮的嘲弄，全都指向了角落里安静的林毅。刚才林毅那句记我账上全免单的豪言壮语，此刻成了新的笑料。哎呦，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林毅发达了呢，原来是打肿脸充胖子。就是张经理那脸色，明显就是给赵凯面子才走的，还免单？他拿什么免？拿他那一身加起来不到200块的行头吗？大家你一言我一语，认定了林毅不过是虚张声势，想在老同学面前挣点可怜的面子罢了。就在这时，一直没怎么说话的团支书陈斌眼神锐利地捕捉到了林毅随意放在桌上的手机屏幕亮了一下，一条微信消息预览一闪而过。他像是发现了新大陆，猛地一拍大腿，声音提了8度，唯恐天下不闻。我说林毅怎么口气这么大呢？搞了半天是改行卖猪肉了啊！刚才我可看见了，什么某某生鲜的林老板，明天早上还要什么黑猪五花肉。陈斌绘声绘色地模仿着消息内容，引得全场爆发出一阵更响亮的哄笑。噗！卖猪肉！我的天，林老板，失敬失敬！难怪刚才说住得近，不会是在附近菜市场租了个摊位吧？猪肉王子！哈哈哈哈！各种带着讥讽的称呼和笑声此起彼伏，连带着空气都充满了快活的气息。除了林毅周围那一片，他只是微微挑了下眉，似乎对这个新封号并不在意，甚至嘴角还噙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嘲笑完林毅，话题很自然地又转回到了赵凯身上，气氛立刻从讥讽转为热烈的吹捧。赵凯，你现在真是太成功了，这星月会所，一般人想订个普通包间都难，你一来就是顶级的。是啊是啊，刚才张经理对你多客气，这面子。啧啧，还有嫂子百味，真是越来越漂亮了，跟赵凯站一起简直是郎才女貌。同学们争先恐后地恭维着，言语间充满了羡慕和讨好。赵凯端着酒杯，脸上是毫不掩饰的得意，目光扫过众人，最后落在林毅身上，带着一种胜利者的姿态，慢悠悠地开口：时代不同了，人各有志嘛。有些人可能觉得做点实在的买卖也挺好，脚踏实地，不像我们整天在外面飘着，应酬都应酬不过来。
他口中的实在，谁都听得出那份轻蔑。白薇坐在他身旁，脸上挂着得体的微笑，只是那笑容似乎并未到达眼底，偶尔会不经意地瞟向林毅的方向，眼神复杂。就在这和谐的氛围中，包厢门又被敲响了，还是刚才那位保安，只是这次他的态度明显比之前更加恭敬，甚至带着几分小心翼翼。他径直走到林毅面前，微微弯腰：“林先生，不好意思再次打扰，您的车停放的位置确实有些影响到其他贵宾车辆进出，能不能麻烦您把车钥匙给我？我们有专门的泊车员可以帮您停到专属的贵宾车位去。”这话一出，包厢里瞬间安静下来，所有人的目光再次聚焦到林毅身上，带着看好戏的神情。哟，还林先生呢？保安也挺会演啊，看他这次怎么收场，不会掏出个电瓶车钥匙吧？我赌5毛，他肯定说钥匙丢了或者没带。嘲讽的低语在安静的空气中显得格外清晰。然而，在所有人的注视下，林毅连眼皮都没抬一下，只是很随意地伸手进口袋摸索了一下，然后掏出一把沉甸甸的、造型独特的车钥匙，轻轻放在了面前的转盘上。钥匙落在玻璃转盘上，发出哒的一声脆响。那枚嚣张的金色的公牛标志在灯光下熠熠生辉，刺痛了在场许多人的眼睛。诺，去吧。林毅语气平淡，仿佛只是递出一件再普通不过的东西。整个包厢瞬间鸦雀无声，落针可闻。刚才还在窃笑和低语的人，此刻都像是被掐住了脖子，表情僵在脸上。赵凯脸上的得意笑容也凝固了，眼神里充满了难以置信。就在这死一般的寂静中，团支书陈斌突然哎呀一声，像是被什么东西绊了一下，弯腰在地上摸索起来。片刻后，他直起身，手里捏着一张皱巴巴的小票据，脸上露出如释重负般的狂喜，挥舞着那张纸：“找到了，我就说嘛，看看这是什么。”众人定睛一看，那票据上赫然印着星辉豪车租赁几个大字，下面还有一行小字，标注着租赁车型兰博基尼 Aventador 以及租赁日期，就是今天。哈哈哈！陈斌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兴奋的脸都红了。我就说嘛，林毅，你行啊，租车来装逼，差点把我们都骗了。这租车单都调出来了，气氛瞬间反转。刚刚沉寂下去的嘲讽再次爆发，甚至比之前更加猛烈。我就知道，肯定是租的，演得还真像那么回事，连保安都配合。这得花多少钱租一天啊？半个月猪肉白卖了吧？赵凯也迅速反应过来，脸上恢复了胜券在握的表情。他往前一步，眼神阴冷地盯着林毅，忽然像是想起了什么，声音陡然拔高：“大家还记得吗？大学毕业晚会那次，班里收的活动经费，最后点算的时候，平白无故少了好几千块，找了半天，最后在谁的床底下找到的？”他的手指几乎要戳到林毅的脸上，声音里充满了恶意：“林毅，就是你！你这种大学时候手脚就不干净的人，现在租个车来骗我们这些老同学，我看你真是本性难移。从以前就爱干这种偷鸡摸狗、弄虚作假的事。”这番话如同投入滚油的冷水，瞬间炸开了锅。当年的旧事被翻出来，无论真相如何，此刻都成了最有力的证据。质疑、鄙夷、恍然大悟的眼神，像无数根针，齐齐刺向林毅。白薇的脸色也微微变了，看向林毅的目光中多了几分探究和疏离。林毅被推到了舆论的最低谷，
仿佛成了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不仅是个装腔作势的猪肉佬，还是个有前科的小偷。他依旧坐在那里，脸上那点若有若无的笑意终于消失了，但并没有愤怒，也没有慌乱，只是平静地看着眼前这出闹剧，眼神深处似乎有什么东西正在慢慢改变。赵凯那句手脚不干净像一块巨石投入平静的湖面，包厢里瞬间炸开了锅，质疑、鄙夷、恍然大悟的目光齐刷刷射向林毅。当年毕业晚会班费的事情，不少人还有印象，只是细节模糊了。如今被赵凯这么一挑，就是重提，仿佛为林毅租车装阔的行为找到了最合理的解释。本性难移，面对这盆迎面泼来的脏水，林毅握着茶杯的手指微微收紧，杯中温热的茶水似乎也冷了几分。他眼底掠过一丝复杂的情绪，却没有开口辩解。脑海里闪过一幕幕画面，医院惨白的灯光下，好兄弟陈泽弥留之际的嘱托，自己偷偷取出积蓄，又四处借钱垫付的高昂医药费，以及最后为了维护陈泽和他贫困家庭最后的体面，在辅导员和几个班委的质问下，他选择沉默，默认了那几千块钱的去向不明，任由嫌疑落到自己头上。往事如烟，解释给眼前这些人听，又有什么意义？不过是徒增笑料罢了。他轻轻放下茶杯，重新恢复了那副古井无波的样子。就在这令人窒息的氛围中，林毅的手机铃声突兀地响了起来，打破了沉闷。所有人的目光再次聚焦到他身上，带着几分看好戏的期待。林毅拿起手机，看来电显示，屏幕上跳动着微微2个字。刹那间，他原本淡漠疏离的眼神，像是冰雪初融，瞬间注入了暖意，嘴角也不自觉地勾起一抹极淡却真实的弧度。这细微的变化让一直紧盯着他的李丽等人啧啧称奇。林毅拿着手机起身走到包厢角落，背对着众人接通了电话。喂，他的声音放得很低，是众人从未听过的柔和。我这边没事，跟几个老同学聚聚，你那边怎么样？别紧张，你肯定是最棒的。好，我等你电话。颁奖礼结束打给我。简短几句，却信息量巨大。李丽竖着耳朵，只捕捉到微微颁奖礼几个字眼。她夸张地扑哧一声笑了出来，阴阳怪气地对着周围人说道：哟，还微微，叫的可真亲热。林毅，可以啊，在哪儿认识的妹妹？听这意思，还参加颁奖礼？别是哪个电子厂的优秀女工表彰大会吧？哈哈哈！周围立刻响起一片哄笑，大家仿佛又找到了新的嘲讽点。就是林毅现在不是卖猪肉吗？估计是哪个屠宰场的一枝花，还颁奖礼，笑死人了！土包子配场妹，天生一对啊！嘲讽声中，一个刚提了辆奔驰大 G 的男同学清了清嗓子，开始转移话题，炫耀起自己的新车。说起来，我上个月刚提了大 G， 落地快200万，开起来是真不错。最近又在滨江那边看了套房，1000多万，事业还行。立刻有人附和：哇，张伟可以啊，大 G 加豪宅，妥妥的人生赢家。张哥以后多带带我们啊！一片吹捧声中，赵凯端起酒杯，故作随意的摆摆手，语气却带着难以掩饰的优越感。大 G 也就那样吧，开着玩玩还行。我最近在考虑要不要入手一套盛海国际顶层的那套江景房，也就1个多亿，主要是图个清静，事业确实无敌。包厢里响起一片倒吸凉气的声音。1个多亿，
这已经超出了在场大部分人的想象极限。众人看向赵凯的目光更加敬畏和谄媚。就在这时，包厢门第3次被敲响，还是那位保安，只是这次他的表情明显带着焦急，甚至顾不上跟赵凯打招呼，径直快步走到林毅面前，语气十分客气，甚至带着一丝恳求：“林先生，真不好意思又来打扰您，您的车刚才有辆车倒车，差点剐蹭到您的兰博基尼，我们同事及时拦住了，但还是麻烦您赶紧去挪一下车位吧，停在 VIP 通道口实在太碍事了，那边车流量大。”保安的声音清晰地传遍了整个包厢。又来了，这次看他怎么办？演不下去了吧？同学们幸灾乐祸地看着林毅，等着他拿出假钥匙，或者承认自己是租的车。赵凯嘴角噙着冷笑，李丽则是一脸鄙夷，仿佛已经看到林毅被当场拆穿的狼狈模样。出乎所有人意料，林毅脸上非但没有慌乱，反而微微蹙起了眉头，似乎对这再三的打扰感到有些不耐烦。他再次将手伸进口袋，在全场死寂的注视下，掏出了那把闪耀着金属光泽、印着金色公牛标志的兰博基尼车钥匙，随手递给保安：“知道了，麻烦你了。”保安如获至宝，连忙伸出双手，恭恭敬敬地接过了钥匙，连声道：“不麻烦，不麻烦，林先生，您稍等，我们马上处理好。”说完，转身匆匆离去。包厢内，时间仿佛静止了。刚才还在高谈阔论、嘲讽讥笑的同学们，此刻一个个像是背失了定身法，表情僵在脸上，嘴巴微张，眼神呆滞地看着林毅，又下意识地瞟向保安离去的方向。那把钥匙是真的，保安的态度是真的，兰博基尼真的是他的。巨大的震惊如同海啸般席卷了每个人的大脑，所有的嘲讽、质疑、鄙夷在这一刻被彻底击碎，只剩下满地的狼藉和无法理解的混乱。赵凯脸上的笑容凝固了，李丽的眼睛瞪得像铜铃。那个炫耀大巨的张伟手里的酒杯差点没拿稳，全场石化，鸦雀无声。看着林毅那张依旧平静的脸，所有人的眼神里都写满了不可思议和天翻地覆般的认知颠覆。猪肉佬、偷钱贼、兰博基尼车主、亿万总裁，这他妈到底哪个才是真的林毅？尽管那把兰博基尼钥匙如同一记响亮的耳光，抽得众人脸颊发烫，但团支书那个之前捡到票据的男生，此刻像是溺水之人抓住了最后一根稻草。他再次弯腰，颤抖着手捡起那张皱巴巴的某某豪车租赁票据，仿佛那是免死的令牌。要是真的又怎么样？他几乎是吼出来的，声音带着破音的尖利，挥舞着那张纸，这上面白纸黑字写着租赁，清清楚楚。林毅，你想蒙谁呢？租来的车就是租来的，装什么大尾巴狼？赵凯也立刻附和，脸上强行挤出鄙夷，就是还以为多大能耐，搞半天是租车撑场面，这票据就是铁证。周围一些人仿佛也找到了台阶下，纷纷点头，眼神里又带上了那种熟悉的轻蔑。我就说嘛，他怎么可能买得起兰博基尼？打肿脸充胖子，何必呢？面对这最后的挣扎，林毅只是静静地看着他们，眼神里连一丝波澜都欠奉，仿佛在看一场与己无关的闹剧。他不紧不慢地拿出手机，指尖随意地在屏幕上滑动了几下。就在这时，手机屏幕上方弹出一条推送通知，标题加粗标红，异常醒目，警号报：金马影后白薇公布婚讯，
神秘未婚夫身份引全网猜测。井号林毅的目光落在标题上，那一直淡漠的嘴角机不可察地微微向上弯了一下，带着一丝难以言喻的玩味。包厢里的嘲讽声还未停歇，一个平时就热衷八卦追星的女同学正低头刷着手机，猛地发出一声穿透力极强的尖叫：“卧槽！白薇，是影后白薇！天哪，她公布婚讯了！”这声尖叫如同投入平静湖面的巨石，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白薇？哪个白薇？有人茫然，还能有哪个？刚拿了金马影后的那个啊！国民女神！女同学激动的脸都红了，举着手机，微博热搜爆了。第一，赵凯皱紧眉头，不耐烦地摆摆手：“一个戏子公布婚讯，有什么大惊小怪的？关我们什么事？更跟林毅这废物有什么关系？”他迫不及待想把话题拉回到租赁票据上。不是啊，你们快看，那女同学根本不理会赵凯，手指飞快地点开了一个视频，直接将手机屏幕转向大家。视频画面清晰，正是金马奖颁奖典礼的现场。聚光灯下，身着华美礼服的白薇美得令人窒息，她手中紧握着金灿灿的奖杯，眼眶微红，声音带着一丝哽咽，却无比清晰坚定：“感谢评委，感谢我的团队，感谢一直支持我的粉丝们。”他顿了顿，深吸一口气，脸上绽放出无比甜蜜幸福的笑容。最后，我还要特别感谢一个人，我的未婚夫，是他在我最低谷的时候默默支持我，给我勇气和力量，让我相信自己可以站在这里。谢谢你，我的爱人林先生。林先生这两个字如同投入滚烫油锅里的冰块，瞬间炸裂。整个包厢先是陷入了一片死寂，落针可闻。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看看手机屏幕上光芒万丈的影后，再看看角落里那个一直被他们嘲讽的林毅，大脑彻底宕机。几秒钟后，难以置信的哗然声如同潮水般涌起。王虎，那个之前跟着赵凯起哄最凶的胖子，此刻脸上的肥肉都在颤抖。他结结巴巴地指着林毅，试图用嘲笑掩饰内心的惊涛骇浪。林毅，你他妈别告诉我，影后说的林先生就是你？开什么国际玩笑？天下姓林的多了去了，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李丽也尖声道：“就是，人家影后什么身份，怎么可能看上你？肯定是同性，绝对是同性。”但他们的反驳显得那么苍白无力，所有人的目光此刻都聚焦在林毅身上，震惊、怀疑、嫉妒、荒谬，种种复杂的情绪交织在一起，几乎要将他淹没。林毅迎着这无数道复杂的视线，缓缓站起身，动作不疾不徐地整理了一下衬衫的衣领。他脸上没有任何得意的表情，只有一种云淡风轻的平静，嘴角甚至还噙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他目光扫过全场，清晰而平静地开口，声音不大，却足以让每个人都听得清清楚楚。没错，他说的林先生就是我。后，如果说刚才只是怀疑和猜测，那么林毅这句轻描淡写的承认，就像一颗重磅炸弹，在包厢里彻底引爆，全场炸裂，尖叫声、倒吸冷气声、桌椅碰撞声混杂在一起。赵凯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尽，变得惨白如纸，身体晃了晃，几乎站立不稳。团支书手里的那张租赁票据飘然落地，他却浑然不觉，只是张大了嘴巴，眼神空洞。就在这时，包厢门被轻轻推开，一个看起来20出头的年轻人探头探脑地张望。
脸上带着几分憨厚和朴实。他一眼看到林毅，眼睛顿时亮了，快步走了进来，语气带着十足的恭敬：“林总，您让我去办的事。”林总这个称呼再次让众人心头一跳。年轻人正是林毅现在的助理小陈，也是他当年那位意外去世的好兄弟陈泽的亲弟弟。小陈看到包厢里剑拔弩张的诡异气氛，有些不明所以地挠了挠头。看到有人用奇怪的眼神打量林毅，他忍不住替林毅说话：“你们是我哥？哦不，林总的同学吗？林总人可好了，当年我哥出事，医药费都是林总偷偷垫的，还一直瞒着不让说。这些年也一直偷偷照顾着我爸妈，还资助我上大学。”小陈的话虽然简单朴实，却像一把重锤，狠狠砸在众人心上。尤其是赵凯，他想起自己刚才拿偷窃班费的旧事攻击林毅，脸色瞬间变得更加难看，青一阵白一阵。原来所谓的污点背后竟是这样的隐情，偷钱的真相被间接揭开，人品上的反转让刚才那些落井下石的人脸上火辣辣的，无地自容。哈哈哈，老林不够意思啊！同学聚会到自己的地盘来玩，居然也不叫上我。说时迟那时快，一个爽朗洪亮的大笑声从门口传来，一个穿着高定灰色西装，身材微胖但气场十足的中年男人大步流星地走了进来，身后还跟着2个黑衣保镖。他径直走到林毅身边，毫不客气地一巴掌拍在林毅肩膀上。众人认得他是盛海市有名的地产大亨陆明，经常出现在财经新闻上。陆明环视了一圈表情各异的众人，笑呵呵地指着林毅，朗声介绍道：“给大家重新介绍一下，这位林毅，我老弟，不仅是你们刚在手机上看到的那位新鲜出炉的金马影后白薇的未婚夫。”他故意顿了顿，看着众人已经呆滞的表情，满意地抛出最后的重磅炸弹，更是你们现在脚下这家星月顶级会所的幕后大老板。至于身家吗？陆明故作随意地摆摆手：“不多不多，也就几十个亿吧。”毛毛雨了，几十个亿？星月会所大老板，影后白薇的未婚夫，每一个词都像一道天雷，劈得在场所有人外焦里嫩，大脑彻底停止了运转，只剩下嗡嗡的耳鸣声。赵凯眼前一黑，双腿一软，要不是旁边有人扶着，差点直接瘫倒在地。全场实话，赵凯意气风发地走了进来，一身剪裁得体的名牌西装，手腕上的百达翡丽在灯光下熠熠生辉。他不是一个人来的，手臂正以一种宣示主权的姿态，亲昵地搂着一个身材高挑、容貌秀丽的女人，正是当年的班花白薇。林白班花白薇更是失了魂，下意识地攥紧了衣角，指节泛白，眼神慌乱地飘忽，根本不敢与林毅的目光有任何接触，脸上最后一丝血色也褪尽了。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一直看不起，甚至刚才还出言讥讽的林毅，竟然是这种他需要仰望的存在。王虎张着嘴，像条缺水的鱼，喉结滚动了几下，却发不出半点声音，额头上已经渗出了冷汗。整个包厢只有陆明爽朗的笑声还在回荡，显得格外刺耳。林毅对站在门口一直没敢吭声的张经理抬了抬下巴，语气平淡：“今晚的单记我账上，让他们继续。”张经理连忙点头哈腰：“是，林总您放心。”随后林毅仿佛没看见包厢里那一张张精彩纷呈的脸，甚至连一个多余的眼神都没给，转身对陆明和小陈说：“走吧，换个地方清静清静。”
陆明哈哈一笑，搂住林毅的肩膀：“行，去我那喝2杯，正好跟你说说上次那个项目的事。”小陈也赶紧跟上，还不忘回头同情地看了一眼那些识画的同学。3人就这样在众人呆滞的目光中，径直离开了包厢，仿佛刚才那场闹剧与他们毫无关系。那晚的同学聚会自然是不欢而散。没多久，沉寂许久的大学班级群彻底炸了。之前跳得最欢、嘲讽林毅最卖力的王虎，此刻摇身一变成了头号林吹，在群里疯狂大林毅：“林总，卧槽，林总牛逼，您真是真人不露相啊！当年我就看出来您绝非池中物，是他们有眼无珠，林总以后多多关照啊！”同学一场，有空一起吃饭，消息一条接一条，谄媚之情溢于言表。紧接着，其他几个之前附和嘲讽的同学也纷纷冒泡，语气那叫一个恭敬：“林总发达了，别忘了老同学啊！”“是啊是啊，林总年少有为，白薇可是我女神啊！林总好福气，什么时候请我们喝喜酒？”群里热闹非凡，只是那些真正跟林毅关系还行，但之前没参与嘲讽的人，以及赵凯、班花、白薇等人，却始终保持着沉默，仿佛隐身了一般。这变脸速度堪比川剧绝活，充满了黑色幽默。一片喧嚣中，班花白薇看着群里的聊天记录，又想起聚会上林毅那淡漠的眼神和最后揭晓的身份，心里五味杂陈，既有悔恨，也有一丝不甘。他犹豫了很久，手指在屏幕上反复摩挲，最终还是鼓起勇气，给林毅的微信发了一条私聊消息：“林毅，那个，好久不见了，我们还能做朋友吗？方便加个好友吗？”消息发送成功，他屏住呼吸等待着。然而林毅那边看到这个熟悉的头像和名字跳出消息提醒，只是眉头微不可察地皱了一下，随即指尖滑动，看都没看具体内容，直接点开对方资料页，选择了删除并加入黑名单，动作一气呵成，没有半分犹豫。过往云烟，不值得回头。网络上关于景浩金马影后白薇神秘未婚夫景浩的话题热度不减反增，直接霸占了各大平台的热搜榜首。神通广大的网友们开始了地毯式搜索，从姓林的富豪榜排查到娱乐圈相关人士，各种猜测版本层出不穷。有的说是什么尹氏家族的继承人，有的猜是某跨国集团的幕后大佬，甚至还有离谱的猜测说是外星人。八卦小报更是添油加醋，编排出各种跌宕起伏的爱情故事，将这位林先生描绘得神乎其神。然而，身处舆论漩涡中心的林毅和真正的影后白薇对此却像是浑然不觉。网络上的喧嚣和猜测丝毫没有影响到他们的生活节奏。白薇刚刚拿下金马奖，正是事业和爱情双丰收的得意时刻。林毅推掉了一些不必要的应酬，专心陪着她。没有盛大的庆功宴，两人只是窝在能俯瞰整个城市夜景的顶层豪宅里，开了一瓶珍藏的红酒，简单的庆祝。白薇穿着舒适的家居服，褪去了镜头前的光芒四射，慵懒地靠在林毅怀里，一边刷着平板上粉丝们五花八门的祝福和对林先生的好奇评论，一边咯咯直笑。你看这个，说你是煤老板，哈哈哈！还有这个，说你是科研大佬，为了我才曝光身份。林毅搂着她，下巴抵在她柔软的发顶，也跟着看了一眼，嘴角噙着笑意。煤老板眼光不错，至少知道我有钱。白薇被他逗乐了，转身捏了捏他的脸，贫嘴。不过
真的不打算公开吗？外面都快把你编排成三头六臂了。林毅端起酒杯轻抿一口，眼神温柔地看着他。公开与否，对我们有什么影响吗？日子是我们自己在过。他顿了顿，又补充道，而且我更喜欢现在这样。你是万众瞩目的影后，而我只是你的林先生。白薇心中一暖，主动凑上去，在他唇上印下一个轻柔的吻。窗外是璀璨的万家灯火，室内是温馨的二人世界，甜蜜在空气中悄然弥漫，没有狗仔的围追堵截，没有外界的纷纷扰扰，只有属于他们的宁静与幸福。这或许就是对那些喧嚣和过往最无声也最有力的回应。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故事精彩吗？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